嗨，大家好，我们是探索者，进入你的世界。我们今天呢，跟小可，我们又来继理事长之后，要来挑战横山团的系列作品。对，大家好。对，然后这个我们这次挑战的是老模，它这个老模蛮珍贵的，是说听说就是又贵又难做，因为它就是停产的嘛，所以就是对比较难找到，卖掉一盒就少一盒。对，所以网络上的价格就被炒得蛮高的。对，然后我们今天要做的这个是叫做 Bomber K， 就是浮空炮艇。轰炸猫，轰炸机系列的，它会有它的队徽在这里，然后这个是雪地套装的，对，它是精美的盒绘啊，那黄盒子还蛮有质感的。对，我们来开箱看看。对，好。放在身上，这看起来很帅耶。嘿，你是黑猫小队的，很有感觉。继续拆完。好，那我们就大部分解，就这么多零件。对，还有一些小小零件呢，不过大部分就是这样。对，然后它这个麻烦的是这种老模，就是没办法像钢普拉这样子先把无缝做起来。对，因为它很多互相干涉的机构，所以变成说要边做边上色嘛。对。里面的话有些部分看不见，我们不用去处理，但是这里是架子上里面，它可能会看到，然后可能看到我就把它磨平，磨好就好。那起码我们先把它喷检查表面这个。到底有没有需要打磨的地方？因为模型它本身，它刚出厂的时候，那个细腻度是有大概1000号以上的那个粒子，所以很多地方是不用再去打。好，你现在是把它做预制？对。好，我们增加一点它预制阴影的量，那我们就特别在一些比较暗处的地方再增加一些不同的。很方便的，现在像这样，把它用干净这样就好了。然后边缘这个它会盖住就没看到，看不到就没差了。那这有机会，我们都希望把它磨掉。对，这样算好。那我们大概讲一下，有一个经验分享给大家哈。像这种零件呢，飞弹呢，它没有任何一个着力点的话，对不对？你不知道要夹哪里嘛，这个也不好夹，这个也不好夹，所以建议在这个地方你看不到或连接点地方装一个小洞，然后用一个铜棒或者是回纹针之类的东西把它穿进去，然后再用鳄鱼夹把它夹起来，这样是不是你就可以快速的上色？挖一个洞给它。对。我们可以看到表面很干净，那这样之后我们就可以做上色的步骤。好，这个刚磨完了，直接做检查然后这个不用喷的时候，建议在喷之前大家要养成一个习惯，就是都要用尽量要刷掉，多余的灰尘、毛屑都会卡在上面。好，刷完之后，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是比较靠近外面，我们要先喷最里面。这样漆膜才不会过于重叠。那我们简单喷里面，你可以看到里面这边很光滑，下面这边几乎没有什么凹洞。等它干的时候我们再看，所以这样其实基本上都 OK 的。这个地方你架子上里面就不会看到任何一个有凹洞的东西。那这一次模型的话呢，我们采用这个 Figureset A 的部分。这是算它跟它对应的一个模组是？对，是跟它的那个这个模型是对应的一个模组，修理工模组。对，我们可以看到后面它有示意图，然后它是1:20，像这样子。我们这次大概就是模拟这样的情况去做一些场景，然后再多一些小点缀，修理这个飞船的感觉。对，没错。所以你又另外买了这一盒。对，另外买了这一盒，然后里面呢大概就是没有这台，然后它是这4个的。还有一些工具，还有一些小工具。那小工具的部分的话，打开来看看。打开来看看好，打开的部分它就分2个部分了。然后，对不对？工具。还有工具啦，还有超级小的罗赖把嘞。对，这超级小的夹子，还蛮好看的。还有工具箱啦，像这个，我觉得蛮好看的。还有油桶之类的，那里面就是附了这些人啦。那我们等一下就拿这些人拿拆来做。那除此之外，其实还蛮划算的，里面还有附这个水贴啦。就是飞船的水贴。对，它飞船的水贴。
好，这个我们已经开始喷，已经喷完灰了，然后稍微气部检查。那目前呢看起来没有太大问题，现在就是做横切面。这种早期的他们长谷川在做都是那种横切面很大的，所以你需要花点心力来补这里的无缝。修饰一下。那我们直接来做无缝，像这样子。我们来看一下哈，你看，做无缝，你看，你如果真的做无缝，你看它还是有缝，它跟现在的模型有一些不太一样。可是像它这种裤子，这个缝是应该合理的。哦，裤缝嘛，所以其实这个裤缝的话，有人会留啦，好像这条缝。我觉得那条就是缝线，有人会留啊，但是我这边的话是会把它磨掉。哦，你会磨掉？对，我会把它磨掉。盖碳的侵蚀性比较强。那我希望这个地方是坚固的。那如果说坚固的时候它还很多缝，我就用 AB 图去把它补齐。再做塑形的话，这样会比较好。哦。拿住之后稍微大力压一下，不用太大力了不然会错位。像这样子，它就有部分溢胶出来。你看它这个膜其实虽然没有完全契合，但是算不错啦，有一些那个落差还是到大概0.1公分以上，这个落差还好。OK， 好，你看我们刚刚就是这里面有4组人，我们先连一个人它看起来没有怎样，对不对它这个这一只比较少缝了，但是还是可以看得到这只比较大，你看它的缝肩膀就那样一拖，有没有？对，基本上我觉得这都要自己再制了。对了，你一般的无缝就再制如果没有能力的话，就是你会比较辛苦。你看它这边的缝这么大，然后不过这个就是要抹啦，要处理的。这个不用 AB 图再制，这跟现在的新的模型不一样。对，不容易，因为它没有定位的，会一直滑来滑去，然后手粘的。对，尽量而已，对然后胶涂的太少呢，又不能溢胶；胶涂的太多，又粘了整个手的。对，所以要特别自己注意。对，不容易弄。所以它其实这个 RSO 比大有一个好处就是你可以先摆你的姿势，看你是不是要它原本的姿势，或者是你要改姿势的话，就可以自己改。那当然我不希望 RSO 比这么大。对啊，它这么大，其实基本上对一般人来讲是很痛苦。这是什么？底灰吗？摩多的北叶黑它比较适合用在一些军武的那个里面的一些黑色的套件。因为这边这样这边我们就可以稍微做一些很简单的尝试。那个分裂稍微分点黑色这样。这样很顺的这样，不用喷得很笔直稍微点喷一下。这个是喷比较大范围给大家看一下。因为其实它也不一定会不一定会那么直啊，也不会那么。那个其实就是卡灰尘的概念。就是一个阴影一个旧化那个概念，所以你可以像这样慢慢弄。弄完你再盖一些底色上去的话，这也不是只有一个颜色的。就是你如果玩军模或者是一般这种所谓的科幻模型的人偶，他们可能会有像这种没有完全密合的情况。像这口袋嘛，它这里要做一个立体的口袋，可它另外一天没有做立体的口袋，所以你就必须要自己去做。自己用那个。对，自己用 AB 图袋。我在塑形的时候，让它做一个有口袋的，真的可以伸进去的口袋。让它看起来更像一个真的口袋。这种比较小的地方如果允许的话，你可以拿那个打磨机用小的那个会磨的话会比较精准。圆形那个。对我比较喜欢用大片。好，现在有没有屁股单就出来了？有没有？中间这条我刻意留，因为它就是那个我们一般的裤子的缝线。对这边2次稍微再磨一下。了解。好，我们刚刚稍微瞧了一下这是原本驾驶，这是原本驾驶舱的样子这个就是一个驾驶舱嘛，然后它的2个手把，所以我们要把这个模拟的驾驶员放进去。我没有把他手臂粘死这样比较好调一个比较合理的角度，毕竟它是尸体。而且你还把头弄歪了。对，刻意把头弄歪了。
所以你在小小的空间里面，大概就像这样，一边就是可能你可以看到一边有握住，一边没有握住，操纵杆在旁边这样子，这种感觉。这时候穿的好，下面很漂亮嘛，刚刚一阵阵发，有那个屁股的那我们现在呢，要做一个模型里面常见的，就是会有做装灯的这个步骤。你只要去买一个市面上有的，他已经帮你做好所有的线路的操作，然后开关都弄好的一个 set， 然后你去买回来之后自己做布线就可以了。对，它的缺点就是它的颜色你没办法控制，你只能买市面上有的颜色。像我们这个线，你现在看起来布得很乱，但是可能只有我自己知道而已。对，那这个为什么要这样布？因为你先暂时布好线之后，你知道你要亮的灯在哪里之后呢，你再用 UV 胶，把它粘起来就可以了。你把那个线粘起来就可以。所以现在就是暂时的，我可以随时移动。那我们先点灯看它的效果是怎样。好，那我买的这是蓝灯，那它通常这种东西会有3种不同的变频的闪灯模式，一种就是这种所谓短闪，那另外一种是长闪。好，那这一种是所谓的不闪的。那你也可以找看看有没有呼吸灯，就是它呼吸频率没有像闪的那么激烈的。对的，那个一般的所谓的那个电子材料行都有在卖。那我们先暂时把它组装起来。好，大家看一下。这东西就是以前很常见的东西，就是这是铜棒，对不对？有一种铜棒是中空铜棒，空心的，对。然后这个早期他们改造的时候会拿这个来做枪管，细部的枪管的那个细致化。那现在这个地方呢，也有人把它拿来做油压管，你也不用钻洞，像这样子，找一个适合 mini 的那个孔径的那个一样铜管，这样子可以做这样压缩的嘛。那我要这个东西到最后我要做成，就比如说像这个地方呢，我们就要做一个像这样可以支撑的地方。那像油压这样可以支撑，合理化去支撑这个东西，像这样子。有像那个引擎油压管这样。对，那还有一个可以支撑的东西。像这样，然后油压管我还都会检查一下。细节修理的小配件，可以看到就是油箱啦，然后还有那个很精致的一个工具盒，还有一个扳手盒。这很细。对，这个很细啊。对，所以稍微上个色，它就很好看，细致度就蛮好看的。还有上面那个无头剪啊，然后还有扳手啊、罗勒啊，都太小了，还有咖啡杯都很小，所以我会先直接在上面直接上补，然后修饰过去。这个就是像这样子，会有那种真正铠甲啊，都会有旧化的，会刮到的痕迹。这你刮的吗？这个是我去刮的，但是我在测试的。那但是之后的颜色就会更丰富啦，就只是其中一部分而已。所以这是常色的部分啊。而且我还以为原本是你喷的是要它旧，结果喷起来是比较亮。对。当然是要让它旧啦，只是说现在都在常色阶段，还没有到最后做旧化、流锈啊，还是什么掉斑纹这样子。对。反正就这个就是那个北回他们出的一个光速快干胶的部分。然后这个东西除了一般人家可以粘什么蚀刻片啊，或者是你想要快速粘用那个 UV 光去让它硬化之外，还有个方法可以做，就是因为它透明度很够，不太会变黄，所以呢，我们就会拿来做所谓的仪表板。仪表板上面的一个，它就是会有凸起来的样子。拿出你的所谓的那个 UV light， 直接去照它。好，照完之后就这个地方就硬化了。这个东西看起来像平面嘛，对不对？但是我们刚才做了几层，你要少量多餐，多做几次之后，它有那个表面胶，你看这里有没有是凸的？
它看起来就很像你用玻璃罩子，对，就是像玻璃罩的东西，这个东西是很好用，也是蛮多人会用的技法啦。对，就比起你原本贴水贴有个立体感的。那以前的模型呢，有些模型它其实是会附玻璃罩的，有些重机会附，像这一组是没有附，所以我们用这个方法也是可以快速的达到我们要的效果。对，但是这个东西要小心，就是你做好之后它是不能做修改的，不可逆。不可逆。对，你没有办法，你只能把它整块拿掉，抠掉。拿掉，很多细节都跑。刚刚已经分开了。好，今天我们的光源是要在这个地方，正前方。我要的是这个地方，所以这个白色也是一样你可以像这样，好，我们来仔细看好，这样扫上去是不是就有感觉了？对，就像这样。然后就是看你要。那这样你只能淡淡的撒一下。少用多餐。好，你可以这样。这样子。我们要来讲那个所谓的机械内购的布线。对，那这是一个超帅的方法，也要教给大家如何将你自己的没有内购做成有内购，然后再布线。好，是这样。来这个是我们利用不同的零件去做拼凑的，那你可以去参考真正引擎的样子。这个就是 ABS 棒，对，很多地方都有。你可以去模型店或者是一般的美术用品店都会有。那你挑选你要的 size。基本上用这个所谓的赖达也可以用，好像这样子。赖达要小心不要让它烤到焦掉。你可以像这样，这样子多做几次。然后你说什么时候可以拉呢？就是它弯下来的时候，它这样弯下来就可以拉了。然后拉的时候你就慢慢拉，这样就停了。好，这个管线就这样凹出来的。如果你不喜欢上色，你想用成型色可以，像这种，这叫什么？这就是我们所谓做模型的框架，我们把它剪下来当边角料。这时候你看到红色或黑色可以不用丢，你可以做成这样。比如说，我们今天来做那个线，你要拉多细都可以多细。比如说像这个线也是用手工去拉出来的。拉完之后你再调整位置，必须要让它你必要短时间内赶快去做调整。所以这个用快干这样，稍微这样，你稍微这样子，它有了有没有？你稍微再让它再烤一下，好有了，慢慢拉，你看有没有？来。这个是需要练习的，这样的线就可以用了。来之后我们这样子，然后在这个地方粘下去，这个地方拍到吗？就是你要粘的地方。对，好，然后刚刚已经塞进去了，所以我大概再照一下。就好像牙科。对啊，好，照完之后就可以，然后之后再调这个线。这个线就是这样，要调个合理的线，我想一下怎么调。因为这个线是塑胶，所以会断的，所以要特别小心。我们把它做加固的动作，因为等一下这个仪表板装进去的时候，不是只有粘而已，我们必须要打个桩，这样比较安全。好，我们的 UV 氧化导印。好。所以你先用高塑胶粘起来。先粘起来。对。装回去。好，我们把它盖下来了。那这个地方就是盖下来之后，我们这边方便做无缝。OK， 我就拿。这样还不错。好，那开始转。OK， 可以，交给你。我们现在就直接进到做场景制作部分。那因为这一次要做那个坠毁的场景，那所以坠毁的场景你可以看到这边，我会做一个高低差，这边比较高，这边比较低。所以我们等一下就直接先用这样画一个地台。尽量大家都用铅笔画，
然后这样你要修改比较好修改，然后可以画尺寸比较大一点，之后再用切割机切割的时候比较好用。那我们快速切一块大小给大家看，从这边，对，然后这个东西啊，为什么我们会习惯用这个剪切？因为这个剪切出来的那个面比较平滑，比较好看。你如果用美工刀切，它会有那个锯齿状的刻状，它就没办法像那么漂亮了。对，那这个地方做完之后，你甚至不用什么打磨，你要打磨也可以。这个其实只要稍微上个黑色，它就可以当底座的一个地方。对，那我们再继续把这个整个造型弄出来。那这个要有耐心。树皮这个这样叠起来就很像页岩这样子，做一个这样的东西。对。OK。然后等一下再撒一些石头这种东西之类。OK。等一下再做个场景，那我先继续修。这也只是打底啊。对，现在都只是在打底而已，我们还没有上所谓的地形膏之类的东西。啊，如果撒下去太多没有关系哦，你就稍微像轻的稍微随便撒一下，哦，它会这样子。好，这样之后上面也撒一下，哦，稍微这样子。哦，反正等一下都可以拍掉。好，这样稍微撒完之后呢，你是在扫吗？对，你要让它合理化嘛，所以旁边会有一些小碎石，很正常。对，因为我们的模型在这里，那我们要做所谓的飞机就是强迫迫降的一个场景，就是会有一些所谓的那个撞击的痕迹，一个纹路啦哈。我们现在要把它画出来，画出你要大概的面积。它会溶掉，所以你要小心弄，就会有土壤被刮过的感觉。我们原本单纯这样刮，好像就可以刮出一些不错的岩石质感的。是你可以这样做，当然也是可以这样做，像我们之前也是有这样做过，用这个所谓的雕刻笔要慢慢的这样压出你要的一个造型，合理化。那也有人用纸粘土去做那个雪景最后面覆盖雪的那一层。那我这次做的雪景基本上就是一半一半，不会全部覆盖，会露一点植被出来这样子。好，我们接下来无缝做完，那我们现在把一些我们内构啊，还是灯线啊，把它遮起。好，刚才做完无缝完之后，我们稍微先让它。好，现在我们大家可以看到，我们把底色打完了，也进入到尾声的部分，要做一个所谓的上色跟掉漆的部分。那我们这次要用的是这个，就是前阵子还蛮夯的这个水性亚克力漆旧化掉漆液。顾名思义，就是它是水性颜料，那它会在那个我们底漆的上面形成一个水漆的膜。那形成之后呢，我们再上我们要的颜色之后呢，你在大概1天到5天内，你都可以用抠的方法把这一层膜给抠掉。那这个也可以用涂的也可以用刷的，没有问题。因为我表面这个是那个金属色的漆比较不推荐用金属色的漆啦因为我想要做那个掉漆是金属色的，所以我都用这个方法。那这个东西就是玻璃剂啦，所以你用的时候最好是用牙签，然后要小心的用这要沾点水，最好不要全部都沾，因为它这个表面虽然我们上过油性漆，但是它还是有一些孔隙呢。你如果水进去之后，它会把下面的玻璃剂一粘起来，有可能你会整片的全部掉下来，这边就有缝了，所以我们稍微这样弄掉之后，你稍微把它毁掉一点点，它这样就露出它的底漆了。那这个地方这时候你就不用再刮了，只要你再沾点水。你看你要哪个方向，有没有？这边范围比较大，我们稍微沾点水，它只要有一个缝隙被你挑起来，它水潮进去，那个玻璃剂就会从中间这样子裂解掉，所以就会露出那个所谓底漆的样子。那
我们做完这个最初步的之后，我们会用这一罐，这一罐这次就是示范单纯用市面上已经有商品化的地形膏，那你做好雏形之后，直接先涂在上面第一层，它会这样格格的。建议呢去拿一个汤勺就这样搅。那因为这个是我们买的是泥巴的那个质感，所以岩石的部分尽量不要去涂到它，不然那个质感就完全不一样。好，就像这样大力点它拍上去，有没有？你这边可以看到，你大力拍上去之后就会有那个泥巴质感出来。好，那白色原本的地方是我们预留要做雪景的地方，那当然我们还是会涂一点上去，让它跟那个泥土做柔和的边界，这样子看起来比较自然。那我们现在就是其实这个东西很单纯，就是你可以去市面上买到有一些普通的旧花液，那你可以用不同的旧花液去自洗出你要的结果。那现在我们是用这个比较靠近黑色的旧花液。这边有你的话，如果你要生墨线，就要点这样大力给它点下去，因为这些东西等一下会用清洗剂把它洗掉，它有一个专门的清洗剂它的清洗剂是这一罐，所以它方法跟硫化盐都一样。那等下就直接这种擦法呢，你可以用点的就好。这种不局部的点法，这样比较自然一点，比较容易卡。油渍的地方在中间嘛，所以上面一点点会稍微给它弄干净一点。然后这里的部分，因为它会有一点断差，基本上真实的泥土地不太会有断差，所以我稍微再补一下。这个大概多久会干？这个吗？这个看你涂的厚度，不一定。慢的话一天，快的话大概1-2个小时就干了。你涂越厚，它会越慢干。那最好这个涂完之后，就是放在那边放1天是最好。你那个滑过去的痕迹，所以这里的话，基本上我是继续再加强它的那个立体感。你会觉得土壤真的被刮过那种感觉。我现在就是这样子，有没有？它这个地形膏是可以去堆叠的，就看你怎么去堆叠，对吧？这样子它有一个立体的那个感觉。因为场景空空的，所以我会再多加一棵针叶林的树。这个的做法就是你可以去破损的树枝而且还有树皮的质感。对，然后你可以留上它的质皮质感，但是你要特别找一下，因为毕竟这是1:20的场景。好，把它装过去。这样插进去，对不对？好，这样就是一个树枝基本的样子。这是我大概初步我们按照比例去做出来的那个针叶林那种人参的树干的样子。你上完之后可以稍微直接把它插下去。然后我们把这个树枝稍微上了颜色之后，接下来就是要上那个，因为我们要做针叶林，所以我会做成用炒粉的方法去炒的方法去做。那这边比较特殊的是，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炒粉的部分。这个炒粉的部分呢，你要看一般的炒粉大概都是大概是3mm 左右，所以它这个炒粉是比较长的大概是12mm，所以你要用这个东西，要特别去找12mm的炒粉才有办法去那个让它那个能够去模拟针叶林的情况，修剪的动作。所以这个地方就用白胶水，快速的这样给它上过去。好，那个我们为了要节省时间那基本上白胶的话会比较难粘，那如果你手边有这种所谓的那种发胶，或者你如果手边有发胶可以用发胶，那更好就是你可以用那种说美术厂用的那种所谓的粘性比较好的那种粘胶喷上去会更好。那你少量多餐多用几次，它喷出来之后，然后再撒粉，它的效果就会类似像这样。撒到我们满意之后，我们再去做修剪的动作，这样就可以了。一个我们种好的树，或者是断树。
哦，你看油桶是给他做的。对，油桶是给他做的。然后它分成2个部分一个就是所谓的一般的雪，它出来的效果就像是照片前的这样子。好，就是冻雪的样子。然后另外一罐比较特殊，这罐的话是属于就是它就像是那个雪刚下的样子，它雪比较没有积这么厚的样子。这2个我会交替用。对。然后另外一罐呢是那个。这个是 water jelly， 就是这个地方我就是会拿来做，比如说像透明，可能有些地方会有融雪的地方，然后会有窟窿，然后有一些积水，我就用这个去做。对，它这出来是透明的。对，好，那我们就现在来动作，先看它哪里合理是积雪的地方。OK， 大概像这样，这个蛮好操作的，把它模拟真实生态的环境，就是土壤这样嘛，然后降雪，这样去做。对，而不是说先把雪做好再去做其他东西。对，像你其他地方也要撒一点。它其实干掉的时候会有一点点的白，就是它这个是厚雪样，它就是这样白白的，然后会露出一点点底色。那如果你用另外一罐的话，它会比较透明一点。对。如果这样一个长椅才用这样一点，那其实一罐也可以马上用很多时间。其实用不多啦，主要是便利方便。它可以很快速的去模拟你要的雪景出来。哦，所以你其实不会保留那么多土壤。没有，土壤是底色而已。会了，还是没有，还是要合理上的要保留一些东西下来。我们有另外的东西这个东西右脚，基本上这边我会做一个脚印出来。它这个地方到最后再补一点那个颜色上去就可以了。稍微调一下，不要调太大，因为这个是积雪嘛，它可能有些摊帮之后那个脚印会比较小一点。2罐可以交互的用，它的这个雪会再细再透一点。它比较融化。对。这一块这个地方是因为它有用，它刚刚这个飞机有去雷残过，有去撞击过的痕迹，所以基本上这边会有一些雪，一定会有融雪，对不对？所以才会这样子。这种雪景膏就适合做在这种融雪，或者是比如说你要做河流边缘的那个水融化的时候，也是可以做。稍微弄一下像有时候。而且它被撞坏，是不是要拖一些什么？这里会有一颗。那我们终于把这个地狱猫的这个场景完成，是现在这个样子。那很幸运的，这个场景呢，就在最近又拿去比赛，对，然后入围嘛，对，有入围，对，有威一杯，对，入围，非常还有录个奖牌，对，非常感谢那个大家评审的认同，对，我们在持续的努力做这个东西，给大家快乐这样。那所以大家看这个我们这个影片就知道，这个影片就是有入围的作品的制作过程。对，
就是我们事先先做完嘛。对，也不知道会入围。我们也不知道会入围，我们只是做个纪念这样。对啊，然后就拿去比，就入围了。对，还蛮不错的。对啊，其实这一组还有装灯。啊，对，看不到。对，因为现在这个是那个比较远的场景。对。好，那希望这个场景的制作过程呢，对你们要做这些场景的话有一个帮助，这样子。对，对，好，那这就是我们今天的影片。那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呢，请帮我们按赞、订阅还有分享。那不要忘记打开小铃铛。我们是探路者，进入你的世界，拜拜，拜拜。